今年是2年，真侪庙拢伫今年做招迎王，所以因为风台关系，就要改变行程啊。亲像这台南的仁德13家武德宫，一家这已经出场的王船是搁再拖转去。另外一搭这个武英殿庙方暂时把这船顶的李希公拆落来，也用铁啊把这船身惊掉咧。 这摆记者所在所在，伫咧台南13届这个武德宫哦，这本正的这个王船哦，伊是伫咧平安桥遐，会当互民众来祈求保平安。不过这个风雨受较大，地说讲庙方落尾是甲神明请示，佮个是甲这个王船先刷尾要到王船府内尾，就惊这个船身去互升登去。 这回让18年的建造大典，庙方打做好这只要防雕牌王船，顶礼拜六才落个出户尔，煞拄着风台来扰乱，惊风雨上大，落尾庙方甲王船先拖转去王船府坑。另外，伊嘛做一只替身要来送王使用，王船厂本来门拢拍开的，这阵暂时拢先关起来。王船吼，先请回安尼王船府，吼安尼较安全吼，安尼摆楼啦，佮含。 安尼欢迎门吼，较大的所在吼，拢会先跳度，阮拢先跳落来。做这物件是我的啦，中国要爱互咱有智慧，所以讲正常是拖出来，个无入来。但是因为真正风台上大，你今仔王船啊，因为安尼甲弄歹，安尼后壁要送船要安怎？另外这边同款有王船的武英殿，让28栋，这阵当咧做王球大典。 按算初三要送王，这阵王船是伫庙埕外口。庙方讲目前有用做帮无咧用的铁啊来经条咧，嘛惊食风船身会险，就志工驶家己的车来护船去条咧。厝边头尾嘛烦恼祭典受影响。是负着这风台嘛无法度啊，系啊。烦恼讲这王船受损啊，是安怎？系啊，大家拢会烦恼啊。咱顶悬的棚，甲这个位，这3支拢甲请落来，包括咱的顶悬的阿班水手，咱的李希公。 拢提早先甲请来。风雷风台的暴风半径大，影响台湾的时间长，范围嘛较大。你做石的庙宇是变色的风灾，就毋望这棵树通会使顺利完满。记者李楚台南采访报道。